儿子大学毕业以后留在了外地工作，年底的时候，儿子提前打电话回来，说他今年要带个女朋友回来。和别的父母一样，儿子大学毕业以后，我最关心的就是他的婚姻大事。如今听到这个好消息，我当即就高兴得不得了。毕竟老伴走了这么多年了，是我一手把儿子含辛茹苦的拉扯大，只要能看到他结婚成家，我的任务也就算完成了。到了儿子回来那天，我果真看到一个长得十分漂亮的女人和他一同回来了。女人身材高挑，尽管穿着厚厚的羽绒服，可还是掩盖不住她那妙曼的身材。而且这女人十分有气质，这附近十里八乡的恐怕都找不到这么漂亮的女人，就和女明星似的。尽管我年过半百，见识过太多女人，可见到儿子的女朋友，却还是愣了神。叔叔好，我叫陈静茹，是李昂的女朋友。不知是不是害羞，女人的脸颊红了起来。我回过神来，赶忙干咳几声来掩饰尴尬。自从老伴去世以后，这么多年来，我一直都是一个人。看到这么漂亮的女孩站在我面前，老头子我一时难免失了神。我把两人请进屋里，吃饭的时候我们聊了不少。我才得知陈静茹是城里人，父母都是政府高官，而且家里只有她一个女儿。听到这里，我不由得觉得儿子有些配不上陈静茹了。毕竟我这个老头子，除了几万块钱的存款，也没有什么能够拿得出手的。晚上的时候，小两口早早的就到隔壁房间去睡了。可我躺在床上却翻来覆去，怎么也睡不着。一闭上眼睛，我的脑子里都是陈静茹的样子。我坐在床头点了根烟，暗自责备自己不应该这样。她是我儿子的女朋友，我这个做未来公公的不该有这种想法。就在我刚刚把欲望压制下去，隔壁房间却传来了床铺的异响。太没羞没臊，这房子本来就隔音不好，再加上陈静茹的声音有点大，我掐灭手里的烟，终究还是按捺不住。第二天一早，我早早的起床，打算做饭。来到厨房里，却见到一个忙碌的身影，是陈静茹。她正在厨房里忙前忙后的在做早饭。因为房间里开着暖气，她上身穿着一件紧身毛衣，下身是一条灰色的瑜伽裤，再配合着她身上散发出的香气，我只是看了一眼，就有些心猿意马。叔叔，您这么早就起来了呀？见到我以后，陈静茹边忙活手里的事，边和我打招呼。静茹，做早餐这种事我来就行，你再去睡一会吧。虽然陈静茹是儿子的女朋友，可她现在好歹是客，哪有让客人做饭的道理？陈静茹微微一笑，然后把我推到客厅的沙发上坐着，对我解释道：叔叔，您就坐着吧，来之前我爸妈刻意交代了，让我在这里勤快点，而且我们那边的习俗就是第一次见家长要做饭的。说完，陈静茹就不给我说话的机会，直接回到了厨房里。就在我愣神的功夫，儿子也打着呵欠从房间里出来了。李昂，静茹她没事，就让她做吧，爸。儿子不以为然地说道。陈静茹在厨房里忙前忙后的，我和儿子则是坐在客厅里聊天。闲聊了一会儿以后，儿子忽然盯着我认真说道：爸，你觉得陈静茹怎么样？挺好的呀，人漂亮又勤快。我脱口而出。对于陈静茹这个儿媳妇，我是打心眼里满意。儿子笑了笑，紧接着说了一句让我忍不住跳起来的话：爸，您说让她给您做婆娘怎么样？说完，儿子便摩挲着下巴，笑吟吟地盯着我。啥？我立刻挺直了身子，不可置信地看着儿子。你这熊孩子，这玩笑怎么能瞎开呢？儿子不以为然，起身把我拉到我的房间里，反锁上房门以后，一本正经地对我说道：我没开玩笑吧，我就是想让您娶了她。不行不行，我立刻言辞拒绝了儿子。人家姑娘条件那么好，又那么漂亮，我都一把年纪了，你这不是瞎胡闹吗？尽管嘴上这么说着，可心里却十分的喜欢陈静茹这个姑娘，但我知道我和她之间根本就不可能。儿子沉默了片刻以后，缓缓说道：爸，我妈去得早，
是您一把屎把尿把我拉扯大的，这些年您太辛苦了，让陈静茹嫁给您伺候您，一点都不过分。只要您愿意，我就有办法让她同意。”说着，儿子便目光灼灼地盯着我。我动了动嘴唇，脑子里再次浮现出陈静茹那妙曼的身材和诱人的脸庞。儿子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当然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客厅里传来了陈静茹的声音：“叔叔，李昂，吃饭了。”吃饭的时候，我有意无意地偷瞄着陈静茹。如果能够娶了这样一个女人，就是让我再减10年的阳寿也值了。事后，儿子告诉了我他的办法，那就是生米煮成熟饭，再趁机拍下我和他的视频，有了视频做要挟，就不信他不从。更何况我们这小山村出去的路十分难走，陈静茹一个人根本走不出去。可以说，现在的陈静茹就是一只任人宰割的羔羊了。听到儿子的这个计划，原本我是拒绝的，可一想到陈静茹那样的尤物，再加上儿子不断的诱惑我，终究还是欲望战胜了理智。当天晚上，我和陈静茹的机会就来了。吃过晚饭后，陈静茹拿着浴巾去洗浴房洗澡去了。儿子立刻对我说道，他故意把陈静茹的沐浴露给藏起来了，待会陈静茹肯定会让儿子进去送沐浴露，到时候我就代替儿子走进浴室，以儿子的身份把他给办了。一旦生米煮成熟饭，再趁机录下视频，就不信拿不下这个女人。我搓了搓手，发现手心里全都是汗，只能点头应了下来。过了一会儿，浴室里就传来了哗啦啦洗澡的声音。李昂，我沐浴露不见了，你能不能帮我送一瓶进来？果然，一切真的如儿子说的那样。知道了，我这就给你送过去。儿子说完以后，将一瓶沐浴露塞给我，用眼神示意我进去。就在这关键时刻，我却难得的怂了，连忙摆手对儿子说道：“儿子，实在不行咱换个办法吧，你爸我有点心虚。别害怕，爸。更何况浴室里全是雾，他怎么能看得见是不是你？”最终，我心一横，拿着沐浴露踏进了浴室。浴室里全是热水的雾气，一股陈静茹身上特有的香味瞬间将我包裹。李昂，一起洗吧。浴室的最里面传来了陈静茹的声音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浴室里微弱的灯忽然灭掉了，陈静茹立刻尖叫了出来。我知道这肯定是儿子搞的鬼。在浴室的角落里，我看到了一个闪烁着的红点。不用想了，那个肯定就是儿子提前布置好的探头。黑暗里，我便感觉到一个湿漉漉的女人钻进了我的怀里。别害怕，有我在呢，那就一起洗吧。我模仿着儿子的声音说道。好呀，洗洗。陈静茹在我的怀里似乎找到了安全感，就开始伸手脱我的衣服。我的衣服立刻被脱得精光，感受着陈静茹那柔软的身体，我再也把持不住，一把将其推到光滑的墙边，抬起了她的一条大腿。等一下，陈静茹忽然一把将我推开，然后背过身去了。怎么了？我不解地问道。我来大姨妈了。我微微一怔，胸中的火焰也熄灭了几分。紧接着，我便嗅到一股刺鼻的血腥味。果然是来大姨妈了。我有些庆幸，又有些懊悔。没办法，我只能从浴室里灰溜溜地退了出去。见我这么快从浴室里出来，儿子上下打量着我，疑惑地问道：“结束了？”我苦笑一声，说道：“她来大姨妈了。”啊！儿子怔了怔，显然是没想到会是这种情况。片刻之后，儿子咬牙切齿地骂道：“这个臭婊子竟然这么败兴！爸你别急，办法我多的是，一定能把她送到您床上。”看着儿子那凶神恶煞的样子，我一时竟觉得他有些陌生。我印象中，儿子一直都是一个乖孩子的形象，此刻我才醒悟过来，短短毕业2-3年的时间里，这个社会似乎已经把儿子捶打成了心狠手辣的样子。就在这个时候，院子里传来了敲门的声音。我奇怪地看了儿子一眼，大晚上的，会是谁呢？儿子起身说道：“爸，你先穿衣服，我去外面看看。”
我就回房间里找了件衣服穿上了。院子里也传来了村长李国庆的声音，儿子李昂正在和他寒暄。两人边说边朝着客厅走了过来。我从房间里出来，招呼着村长坐下，便开门见山地问道：村长，大半夜的是有什么事吗？要亲自到我家里来跑一趟？嗨，这不是你家后山那块地的事吗？村长自顾自地点上一根烟，继续说道：这不是咱村的二狗子吗？他之前就说看上你家后院那块地了，原来开价10万找你买你不卖，现在又加价到20万了。二狗子是村子里的首富，早年的时候在镇上开工厂发了家，据说手里有个几千万的资产。不过我一直不喜欢这个人，于是我便回绝了村长。那块地里埋着李昂他妈，我不想卖。村长继续劝说道：李敢，那可是20万啊，你难道真的不心动吗？更何况李昂也到了结婚的年纪了，他一结婚哪里都是用钱的地方，你好好考虑考虑吧。不管村长怎么劝说，我始终就是一个态度，不卖。见说不动我，村长只能无奈的一跺脚，气呼呼地离开了。村长刚走，刚刚一直沉默不语的儿子开口问道：爸，20万也确实不少了，大不了给我妈迁个坟就是了，您为什么不卖呢？我笑了笑，卖了个关子。这不是迁坟的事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我俩正说着话，陈静茹从浴室里出来了。她已经换好了衣服，头发湿漉漉的，不知道是不是浴室里太热的缘故，她那白皙的脸颊透着一股粉嫩的红色，看上去又诱人又惹人恋爱。儿子和陈静茹说了几句，他便先回房间里睡觉去了。等陈静茹关上房门以后，儿子又压低声音对我说道：爸，别担心，我再继续给你想办法。我知道他说的是陈静茹的事，我本能的想拒绝，可话到嘴边还是没有说出口。该睡觉的时候，儿子对我说，今晚让我去他的房间里睡。陈静茹来大姨妈了是不假，但她还有嘴巴呀，不管怎么样都得让她伺候了我。有了第一次的经验，这次我没有过多的犹豫，就摸黑进了陈静茹的房间。怎么不开灯呀？陈静茹在床上低声问道。我没有说话，而是掀开被子就钻进了被窝里。下一秒，一具滚烫的身体靠近了我，陈静茹犹如一条柔软的水蛇一样缠绕在我身上。她很主动地开始亲吻我，还在我耳边低声说道：刚刚在浴室扫了你的心，现在就让我用嘴巴补偿你吧。说着，陈静茹便从我身上缓缓滑了下去。我躺在床上一动不动，任由她摆布。就在我感觉时间差不多的时候，我一把打开了房间里的灯，赤身裸体的陈静茹立刻出现在我的眼前，而我则还穿着一条内裤。至于陈静茹，则是惊讶地发现自己手里正拿着一根男性硅胶玩具，上面还沾染了一些她的唾液。我不顾满脸诧异的陈静茹，伸手从枕头边拿起她的手机，果然发现正在录音。我将录音功能关掉，平静地看着她，说说吧，为什么要录音？陈静茹估计还没有从震惊中回过神来，下一秒她就想扯开嗓子大叫，不过却被我手疾眼快地给拦住了。她叫不出来，嘴里只能发出呜呜的声音。我捂着陈静茹的嘴巴，一副把她看透了的语气说道：我知道你想坑我，但我现在已经掌握了你坑我的证据，你乖乖给我说实话，我可以考虑放过你。如果你肯配合，就乖乖眨一下眼睛，否则我只能用其他的办法让你配合了。陈静茹只能乖乖地眨了下眼睛，我这才将手从她嘴巴上拿开。说说吧，你们到底想干什么？事实上，从儿子第一时间跟我说他要把陈静茹献给我的时候，我就察觉到了事情的不对劲。在我思索了许久之后，我基本可以确定，这是儿子和陈静茹两个人联手给我下的一个套。李昂是我的儿子，我不相信他会主动害我，但事实就是这样，容不得我不信。就在我在浴室里骑虎难下的时候，好在陈静茹及时拒绝了我，这也给了我一个借坡下驴的机会，同时也让我看出来陈静茹似乎对这件事有些犹豫。
他的犹豫对我来说就是一个突破口，我希望能从陈静茹这里了解到整个事情的前因后果。相较于儿子主动给我下套，我更希望他是被迫的。陈静茹第一时间套上了一件衣服，心有余悸地盯着我看。你想知道什么？我也认真盯着他在看。你们为什么要给我下圈套？陈静茹犹豫了片刻，最终还是决定将整件事对我和盘托出。陈静茹的确是李昂的女朋友，但她的家境却很差，和李昂比起来都算是很差的那种。正因为这个，李昂一直瞧不起她，可陈静茹却一直深爱着李昂。直到前段时间，李昂忽然告诉陈静茹说要娶她。听到这个消息后，陈静茹高兴坏了，可李昂却说在娶她之前需要陈静茹帮他做一件事，而李昂说的这件事就是让陈静茹勾引我，只要和我发生了关系，并保存下来了证据，李昂事后就会娶了她。陈静茹很不解李昂为什么要这么做，可李昂却说这件事没得商量，想和他结婚就必须睡了他爹李敢。没办法，在李昂的威逼利诱下，陈静茹只能被迫答应了下来。只有这些，我认真看着陈静茹。只有这些，我点点头，将那段录音删掉，对陈静茹说道：今天的事你可以当做什么都没发生，帮我继续稳住李昂，否则我有10000种办法让你从这个世界上消失，明白吗？陈静茹害怕的点点头，显然是我的威胁起了作用。我从房间里出来，回到我自己的房间里，便看到儿子正坐在床头抽烟。见我回来，儿子奇怪地问道：那个婆娘又没服侍你？我摆摆手，故意用一副纠结的语气说道：算了，我还是下不去手。爸，您辛苦操劳了大半辈子了，这根本不算什么，您就放心大胆地享受，有儿子给您兜底。看着儿子那虚伪的嘴脸，我笑了笑没说话。目前我已经确定了是儿子故意在给我下套，只是我不相信我养育了这么多年的儿子，最后竟然会是一个白眼狼，能让他做出坑害自己亲老子的事，我相信这背后一定有什么特殊的原因。当晚，我们父子俩睡在同一张床上，一起聊了很久。通过聊天得知，儿子对于我老婆的死一直很好奇，可关于老婆的死，我一直都闭口不语。老婆的死让我这么多年痛不欲生，我不想让儿子也像我一样。天蒙蒙亮的时候，儿子终于扛不住，先睡着了。等他熟睡之后，我悄悄拿出了他的手机。我一直不知道他的手机密码，不过我只是试了几次就是出来了。密码是老婆的忌日。我把他的手机翻看了个遍，最终一条陌生号码的短信内容引起了我的注意。想知道你妈是怎么死的吗？看到这条短信，我瞬间明白了一切。儿子被别有用心的人给利用了。我将儿子的手机悄悄放回原处，然后倒头睡去了。第二天傍晚，就在我们一家3口吃饭的时候，村长李国庆又来了。李敢啊，我实话和你说了吧，二狗子是真看上你家那块地了，这次出价50万，想买你家后山那块地，你好好考虑考虑吧。这次不光是村长羡慕了，就连儿子也瞪大了眼睛。怎么回事，国庆叔？昨晚不是才20万吗？怎么过了一天就涨了30万了？实话和你们说吧，二狗子推测你们家后山那块地里有矿，具体是啥矿咱也不知道，但咱就是一个平头老百姓，一没有开采能力，二也没有那个财力，把矿卖给二狗子才是最合适的。你觉得呢，大侄子？眼见说不动我，村长就开始做起了我儿子的思想工作。你说说，你连女朋友都领回来了，到时候结婚哪里不得花钱啊？有了这笔钱，你们一家人可要好过多了。很明显，儿子被村长也说动了，也开始劝说我卖掉后山那块地。可我依旧不为所动。眼见我铁了心不肯卖，村长也急了。李敢啊，到底多少钱你才肯卖？你开个价吧。村长作为二狗子的说客，如果能促成我这笔订单的话，估计也能拿到不少的好处费，否则我可不相信无利不起早的他会这般上心。我认真想了想，伸出了2个手指头。村长愣了愣，20万，
那你昨晚咋不同意？你说说你。是200万。我打断村长的话。啥？村长彻底愣住了。李敢，你是疯了吧？一块破地米就想卖200万，你咋不去抢劫呀？我懒得理会村长，就开始埋头吃饭。当晚，陈静茹就偷偷告诉我说，我儿子又在给他施加压力。这次他想让陈静茹主动勾引我。我点点头，说按兵不动就行。我基本猜测出来了，背后教唆儿子的那个人就是二狗子。过了一会儿，儿子果然找上了我。和之前不同的是，这次儿子直接告诉我说，陈静茹看上我了，主动想给我做媳妇。他那边儿子已经搞定了，现在只需要我点个头就可以了。我笑了笑，还是拒绝了儿子。他越是着急，露出的马脚就越大，为了让我入套，连这种蹩脚的办法都想到了。见我死活不同意，儿子有些急了。爸，这好歹是儿子的一片孝心，你怎么能辜负我呢？一片孝心吗？我盯着儿子。我没猜错的话，你是想拿这件事作为要挟我的资本，逼迫我把后山那块地卖给二狗子吧？儿子顿时瞪大了眼睛，估计是没想到我会猜到。不，这怎么可能？儿子矢口否认。不用掩饰了，我是你老子，你脑子里装的什么，我能不知道？不过我很好奇，二狗子究竟对你说了什么，让你连自己的亲老子都坑？儿子的眼神忽然变得非常凶狠，紧接着一个棍子朝我招呼了过来。好在我早有提防，这一棍子才被我有惊无险的给躲开。几秒钟后，儿子成功的被我制服了。虽然我已经年过50，可我干了半辈子的力气活，儿子这种整天坐在办公室的小青年根本就不是我的对手。儿子被我死死地压在身下，他不甘地低吼道：李敢，是你害死了我妈，我要给我妈报仇。我微微一愣，没想到儿子竟然会这么说。我的脸色缓缓阴沉了下来。是二狗子和你说的。不错，二狗子什么都告诉我了。那你说说看，他告诉你什么了？儿子的情绪逐渐激动了起来。你根本不是我的亲生父亲，当初你发现我妈给你戴了绿帽子以后，你就找机会把我妈给弄死了。听到这番话，我彻底愣住了。这个可恶的二狗子，为了利益，竟然这么挑拨我们父子。我低头看着儿子，说出了他对我的计划。所以二狗子就让你找人给我下套，把我送进监狱里去。不错，我苦笑一声，解释道：你被骗了呀，儿子。我不信，你明知道咱家后山那块地能卖钱，为什么一直不肯卖？我再次一愣。就因为这个，你就觉得你不是我亲生的？那不然呢？去年我想和朋友创业，需要10万块钱，那会二狗子就想买后山的地，我都跪在地上求你了，可你根本不为所动。如果我是亲生的，你会不舍得后山那块地吗？听到儿子的真实想法，我忍不住苦笑一声。儿子，你被二狗子当枪使了。儿子一副不相信的表情。你还想怎么狡辩？我低头欣慰地看着儿子。我知道你想让我卖掉后山的地，这个你放心，明天一早，二狗子就会提着200万的现金来买后山那块地。至于我是不是你的亲老子，到时候我们可以去做亲子鉴定。见我表情语气这般笃定，儿子稍稍有些迟疑地说道：200万，他怎么可能会买？你安心看着就行，他不光会拿200万买下那块地，还会有你想知道的所有答案。第二天，天刚蒙蒙亮，二狗子就来砸门了。李敢，开门！砸门声惊扰了村子里的狗，狗叫声此起彼伏。我披上一件大衣，来到门口开了门。一个穿着貂的中年人正站在门口，被冻得呲哈的，脖子上戴着小拇指粗细的金链子，典型的暴发户的形象。他就是二狗子没错了，他手里提着一个保险箱，见门开了就直接往里走。李敢啊李敢，你是真沉得住气，我算是服你了。二狗子边说边进了我家屋子。进了屋子，二狗子也不废话，直接打开箱子，满满一箱子的现金摆在了我面前。他然后拿出了一份合同，这里是200万，
你要是想卖后山那块地，现在就签了这份合同；要是不想卖的话，我现在就提着钱走。机会就这一次，我给你5分钟的考虑时间。”见二狗子气势汹汹的样子，我笑了笑，接过合同看了一眼，确认只是一份普通的交易合同以后，我便提笔签下了自己的名字。见我签字签得这么干脆，二狗子也有些意外。片刻之后，他缓缓笑道：“我还以为你多沉得住气呢，结果200万就忍不住签字了。这些钱足够了，不过你为了买我家的地，暗地里挑拨我们父子的关系，是不是有点过分了？”二狗子不屑地笑道：“那还不是李昂这家伙太好骗了，我只不过是给他编了个故事，谁知道他竟然信了。”我点点头：“既然你算计我们在先，那我也算计你一次吧。”“就你？”二狗子一脸不屑，拿着合同起身离开了。眼见二狗子离开以后，儿子也从隔壁房间里走了出来。“现在系你老子了吗？”“对不起，爸。”儿子满脸愧疚。“你一定很好奇，二狗子为什么会舍得花200万去买咱家后山那块地吧？”儿子点点头。我笑了笑，说道：“这是一个骗局，被我精心编制了5年的骗局。”“啥意思？”“二狗子是做铁矿生意的，我就有意无意地放出消息去，说咱家后山那块地下面有铁矿。二狗子多次偷偷地探查咱家那块地，因为我提前做了手脚，所以把他给骗过去了。可没想到，这小子为了能够低价拿下那块地，竟然不惜让你给我下套。”听了我的话，儿子顿时恍然大悟，可他还是有些不解。那他为什么又着急买下这块地了呢？这个就更简单了，我通过打探得知他最近签了合同，如果规定时间内交不出足够的铁矿，他就要赔付高额的违约金。可他手里的铁矿根本开采不出更多的铁矿了，如今只能寄希望于咱家这块地了。儿子点点头，彻底明白了我的意思。我看着桌上那些钱，长舒一口气。你不是很好奇你妈是怎么死的吗？其实她是被二狗子给害死的。啊！儿子瞪大了眼睛。我看着窗外，淡淡说道：“20年前，你妈在镇上上班，二狗子为了挖矿，把村里的唯一一条路给挖断了。你妈为了回家，只能走小路，结果从山上摔下去摔死了。所以，二狗子才是害死你妈的真正凶手。”我狠狠攥着拳头。我知道法律惩治不了他，我只能用我的办法去给你妈报仇。这200万虽然不多，但多少也能告慰你妈的在天之灵了。听了我的话，儿子彻底陷入了沉默，估计没想真相竟会是这个样子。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认真说道：“静茹是个好姑娘，你可不能辜负了她。这笔钱你拿着去外面买套房子，剩下的钱就给你们置办婚礼，尽快完婚吧。”